早起的鸟儿有虫吃。每天早上起床，睁开眼睛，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呢？我们该如何珍惜这新的开始，为一整天的忙碌做准备？骑车上路前要加满油，手机带出门前要充满电。神的儿女在开始一天的行程之前，别忘了到神的宝座前饱餐一顿属天的盛宴。清晨是最适合领受恩典的时刻，生活里的纷纷扰扰还没有找上门。刚从睡眠中醒来的我们，思想清晰，灵觉敏锐，用这个时段亲近神，他的话语能够预备我们的一天，他的引导让我们脚步稳当。所谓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千万别错失了与神清早相聚的美好。他在那内心深处等待我们。亲爱的天父，谢谢你等着我们向你叩门，你就要为我们开门。亲近你的，你必亲近他们。祷告我们能够每天把与你的相聚、仰望你的引导作为开机程序，在清晨来到你施恩的宝座前，满得你的祝福与同在。求你在安静中与我们说话，用你的智慧与慈爱教导我们一天的道路。谢谢你，我们这样祷告、祈求、感谢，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。阿们。